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小透，台语安尼写小透，雨落真大，小透袂离，拢淹水咯。雅树涉漏，小透袂出去，有够危险。我即摆规八都火，爱赶紧出去小透一个，无我一定会掠狂。伊到美国待30年啊，写册甲主角是以小透乡愁的方式。听你讲这话，我内心的郁闷有得到消透，我就真紧爱找所在消透。消透的透，名声真透，运气长透，啥人拍角啥人透。我真正是运气长透，会当得到一位名声真透的高人的指点。讲代志要解决，就是啥人拍角啥人透，透开。因两人把世界透开，把心内话讲出来，20年啊，双方总算和解了。透棒，政府的政策透棒，打来要申请补助，较无限制啊。今仔日的台语字小透，实在真趣味。